4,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closing train doors on track 15. All aboard track 15. 都可以吧。We only have the Caesar, chicken Caesar. It's not avocado. Okay. Okay. No. And 1 cup coffee. Thank you. And condiments are on that tray. OK， 这边番茄酱。这个你要吗？就是那个蒜 The hummus and Okay. pretzels? Yeah. Sure, 应 yeah. 该就这样吧。成功。成功购买。我们现在已经买好我们的午餐啦，火车上的午餐，这个是 chicken 凯撒沙拉，然后还买了这个是 coffee， 冰的。Cold brew， 对啊。然后我点的是这个最便宜的哈豆。哈豆我们有最便宜。哎，这冰咖啡吃。午餐就这样解决了。Wherever you show yourself, wherever you run. Hello， 我们现在已经到了波士顿，然后刚下火车，现在要去地铁站现在去地铁站搭车，先到住的地方 check in， 给大家看一下波士顿车站出来的景色。哇，太阳这么大，天气这么好啊！哇，波士顿的街景啊，跟纽约不太一样。跟纽约不太一样，这边有一点欧洲调的感觉哈。美国人都很喜欢遛狗，对狗狗很友善。我们现在人在 Boston， 过2天就要去看 Celtic 塞尔提克队，很奢侈啊！连续看了2场 NBA。哇，前面有个大教堂哎，看起来蛮壮观的，超美的这栋建筑。感觉像是教堂哎，对啊。然后我们要去搭前面这个有一个 T 字样的地铁 ，Go Go Go！ 哇，超美的！我要这边拍一张，等一下，这边拍一张。好，地铁站到了。等一下我先确认一下哪个方向。好的，我们已经搭上地铁了。
我们刚刚在搭地铁的时候发现了一个小问题，就是我们刚刚买的7日券是没办法逼的。为什么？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不知道是不是他的那个卡片没有立即生效还是干嘛的。可是确实我们就是有花那个钱，然后刚刚问了工作人员，他们就是先帮我们打开闸门，让我们先进来，然后看过一回能不能那个。那万一等一下不行怎么办？不行，再看看啊。对啊，反正先搭再说了。这是波士顿的那个地铁。这里很漂亮。对啊。前面这家就是我们住的饭店，我们要过去啦。哎，有车子，等一下去。Go go go！ 今天风比较大。这家我们住的饭店，一晚大概5000多块吧。等一下来看一下房间长什么样子。这里啊，你要去哪里？对啊，这里 ，Hello。现在要做 check in 的工作。现在 check in 完了，我们要去房间。我们房间好像在1楼吧？对，然后开箱房间给大家看一下长。我们是多少？对啊，176，在左边。这里就是大厅，还蛮多人在那边休息的。前面那玻璃门这边，对。哇，这饭店很大哎。应该说很长啊，很长啊。饭店蛮有那种高级的感觉，蛮有格调哦。对啊。他说那个跟service是免费的，可是要自己去跟他讲。哦，我知道，好像有指定的时间嘛，要跟他说一下。是8到12。8到12。OK， 等一下，快到了，好累哦。1期几？176到了。到了，敲个门吗？哎，为什么里面的灯是开的？可能是不是他知道有人要来住？哇，没有对外窗哎。有对内窗。有个香味。有 Netflix 哎。他那个电视什么都帮我们开好了。好像是这样哦。Thank you for choosing our hotel。比我们在纽约住的那间还要小间，但是这间比较新的感觉，可是比较小间，然后也没有对外窗。它的天花板有点矮。应该说它对外窗是这个啊，对走廊的，对走廊的对外窗。这里就是厕所，也是一样，不错，看起来蛮干净的，应有尽有。然后毛巾。它的也一样有浴缸，干湿分离，但是浴缸比那个纽约那间还小间，不错不错，这间看起来也还不错。真的还不错哎。我们要在那边住3个晚上，然后电视，它是智慧电视的。YouTube、Netflix， 对，感觉像是智慧电视，给一个书桌。Hello， 大家早安，我们在波士顿饭店的早餐吧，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那个环境。这是大厅，大厅有挑高，然后这边就是座位区，还有电视，很常播放一些运动比赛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前面的早餐区有哪些东西。哇哦！超多种类面包诶，有这种中间夹好像蔬菜的吐司，然后 bagel，
还有这种中间有包馅的，有点像蓝莓酱还是什么的果酱之类的。然后这边就是盘子，然后这好像是玉米脆片吧。然后还有水果，水果看起来蛮假的，太鲜艳了，看起来好不真实。然后 cheese。 啊，哎，有松鼠哎！对啊，很多只，你看到吗？你看看，很多，好多，对，很多。他们很聪明吗？哎，去哪里啊？哎，哈佛的松鼠。没有那么聪明。哎，他在看了。